本节目由挑战手机市场最低价的杰森通信赞助播出啊！欢迎来到速库180，180秒带你看科技大小事。令人期待的 WWDC 苹果发表会又来啦！我们直接从 iOS 14说起。首先是 iPhone 的新界面，有3大更新，一个是 App 资料库，页面隐藏之后会出现自动分类好的 App 资料库，这样主要页面就可以保留自己最常用的 App。第二个是小工具，可以自己选择不同尺寸的小工具放到你的页面中，也可以使用智慧叠放，放在首页顶端滑动，切换不同的小工具。第三个是子母画面，在各种使用情境中，可以边看影片边做其他事，也可以缩在侧边，声音则是可以继续播放。再来是功能类的更新，首先是 Siri， 以往我们呼唤 Siri 的时候会使用上整个萤幕，更新之后会在下方出现 Siri 的圆球，除了可以透过 Siri 开启 App 传送语音讯息、语音转文字这些功能，现在还支援新的翻译 App， 也支援离线翻译和11种语言，横置手机就会变成对话模式。再来是 Message， 固定会更新的 Memoji 新增20几种外形。那在 iMessage 中，群组的功能支援回复讯息和制定群组的图示以及显示成员。接着是地图，新增了单车模式，其中很特别的提到了海拔高度，以免骑单车照着路线走，却要爬过一座山。这个我本人就有很不堪的经验。另外也新增了电动汽车模式，可以显示最省电的路线，以及导航到最近的充电站。下一个是 CarPlay， 可以让 iPhone 变成钥匙，用感应或是直接操作就可以当做车钥匙，也可以透过 iMessage 分享车钥匙设定权限。再来是 App Store， 而它出了一个很特别的功能 App Clips， 类似是一个虚拟或是实体的标签，用扫描或是感应就可以下载 App， 或是透过 Apple Pay 就可以快速购买商品。看来180秒是讲不完的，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再来是 iPadOS， 除了更新刚刚 iOS 也有的小工具，也把各种 App 的功能都新增了侧边工具，让档案、照片整理的时候更方便。那 Apple Pencil 在书写上可以手写转文字、手绘转图形，也支援在搜寻列上直接手写。下一个真的是没想到是 AirPods 的更新，在不同的 Apple 装置上可以达成自动切换，不用手动。而在 AirPods Pro 上可以透过定向声音支援环绕音效。再来是 WatchOS， 也同样更新了新的表面以及新的复杂功能组合，还可以下载第三方表面以及分享自己的表面。在训练上新增了舞蹈和放松，而健康 App 的睡眠加入了助眠设定，原本就有的就寝时间设定中可以加入助眠相关的 App， 在你设定好的睡眠时间开启，帮助你进入睡眠状态。除了这个，还新增了洗手，透过声音和动作感应你是否在洗手，这时候就会出现声音和震动提醒你是否完成正确的洗手时间。再来隐私部分，可以下载一个隐私的 App， 就能检测每一个 App 跟你索取的权限有哪一些，而状态栏也会显示你手机现在是否在录音。再来是 Home App 的更新，主要就在于 Home Key 的设备。灯泡呢可以自动根据时间显示不同的色温，而摄影机呢可以设定脸部辨识，知道现在按门铃的人是谁。下一个是 Apple TV， 除了手机投影可以全萤幕，还可以支援 4K 的显示。那 Apple TV Plus 则是推出了新的科幻影集，于2021年上映。那最后重头戏来啦 ，macOS Big Sur。界面上改成利用深浅透明度分层的显示页面，在视觉上更简洁，也有新的控制中心小工具。那新的 Safari 也可以翻译网页，隐私安全上可以更透明的显示网页追踪你哪些数据资料，也能制定起始的页面。那 Mac 系列的产品也将迎来最重大的变革，它的处理器呢将由苹果自行研发 A12Z， 将会是第一批 Mac 产品处理器的代号。其中的功能最吸引我的是可以使用 iPhone 和 iPad 的 App， 那在相容性上与苹果生态圈所有 OS 的内容都更加的无缝切换的。而在今年底也会开始陆续生产新晶片的 Mac 产品啊，想换电脑了。以上就是这一次 WWDC 发表会的整理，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在下面讨论。喜欢我们影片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